杀够局长衣食五，局长不够科长补。今天开始为大家介绍紫金陈的悬疑小说《高智商犯罪》第一部《逻辑王子的演绎》。故事的开始，徐策千里迢迢从美国回到故乡，他回来的目的是杀人，杀一群人。虽然他对此没有经验，但他精通逻辑，拥有顶级大学的心理学博士学位，所以他有信心能做个完美谋杀。而他的第一个目标就是局长李爱国。12月6号的早上，清洁工在凤基路看到一辆奥迪车停在路边，由于车门呈半开状态，清洁工便上前查看，结果就看到李局长被人刺死在了驾驶座上，车前的挡风玻璃上还放着一张横条，上面写着杀够局长衣食五，局长不够科长补。清洁工被吓坏了，立刻报了警。由于死者是个局长，所以这起命案引起了警方的高度重视，上面派来一位刑侦专家高栋来负责调查。高栋破获过好几桩大案，他一踏足案发现场就觉得很不对劲儿，这里太干净了，没有指纹，没有毛发，没有凶器，也没有脚印。在不远处的田边倒是有一条足迹，应该是凶手逃跑时留下的，但足迹很奇怪，特别均匀平整，足足有47码大小。高栋推测凶手应该是脚上套了一双平底的铁鞋套，铁鞋套是凶手踩在地上的压强是均匀的，因此警方很难根据脚印判断出他的身高。至于人证，法医推断死者的死亡时间在昨晚10:55左右，而凤七路原本就人流稀少，更别说在寒冬深夜根本没人经过此路段。根据街边凤七小区的保安说，他当时在保安室里休息，没有听到外面有异常动静，也就是说到目前为止凶手作案没有留下任何人证物证，这让高栋觉得很棘手。他情不自禁地望向围观的人群，据说在谋杀案发生后的36小时内，有50%的凶手会回到现场，说不定凶手现在就躲在人群里。高栋仔仔细细地看了一圈，想要找出神态可疑的人物，突然他发现了一位11年未见的熟人，那也是他最为欣赏的老同学徐策。但此刻并不是寒暄的好时机，高栋同徐策交换完联系方式就又投身到案子里去了。傍晚，高栋刚拿到法医室的初步尸检报告，就马上召集专案组成员开会。死者叫李爱国，40多岁，凶手大概用了3棱枪刺之类的东西，一把刺进了李爱国的胸口，并且正对心脏。李爱国大约不超过半分钟就彻底死去，而车内整齐，没有打斗过的痕迹，说明凶手早有预谋，应该使用了电击枪一类的武器。据死者朋友的供述，死者昨晚和他们在酒店喝酒打牌，大概在10:30左右散场。随后李爱国独自开车离开，从沿海南路和凤七路十字路口的监控看，李爱国的车是在10:52进入了凤七路，但小区门口摄像头没拍到奥迪车进入小区，这表明李爱国是在开车进入凤七路后快到小区前遇害的。凶手的行凶过程不超过5分钟，且没有留下任何证据。杀完人后，凶手拿走了李爱国的配枪，顺着旁边的农田逃到了水沟里。由于农田里脚印繁多，凶手之后从哪里再上来根本无法查出。整个案件扑朔迷离。第一，监控探头表明李爱国的副驾驶座上没有人，但案发时凶手显然是在副驾驶座上的，也就是李爱国在即将到家时不知道因为什么原因半路停了下来，并且打开了车内的保险锁，开门让凶手上了车。第二，就是凶手的动机成谜。
凶手杀人后没拿车里的钱物，说明是仇杀。李爱国行事作风一向嚣张跋扈，跟他有仇的人可就多了去了。但根据现场留下来的那幅字，凶手也有可能是个仇视社会、报复公务人员的货色。当然，这也可能是凶手放的烟雾弹。但不管动机是哪种，高栋都必须尽最快的速度把凶手逮捕。因为按照系统惯例，命案必破，凡是出了命案没有破获的，负责人很可能被调岗，未来几年想升迁也是麻烦重重。所以现在很多地方出了命案，往往想方设法不予立案，直接以被自杀结束。但这次事关重大，掩盖怕是不可能了，只能豁出老命，全力以赴。虽然线索不多，但高栋已经有了破局的思路。李爱国能让凶手上车，说明熟人作案的可能性比较高。另外，从凶手精心准备的谋杀来看，凶手是提前在路上蹲点守着李爱国回家的，这说明凶手对李爱国的行为习惯非常了解，很可能进行过跟踪踩点。县区道路上这么多监控探头，一定会留下痕迹。最后，虽然案发现场是监控死角，但案发路段凤栖路很特别，路的两头和中间小区都有监控，一边是小区高墙，凶手爬不过，一边是荒田，凶手来的时候不会从荒田走，否则太引人注目。这就是说，整条凤栖路完全是个封闭的区域，而凶手在犯罪前必然进入了凤栖路，也必然会被监控探头记录下来。所以只要调查昨晚六点以后每辆车每个人，只要从一个探头里进入了凤栖路之后，短时间内没有从任何一个探头里离开凤栖路，那就表明此人滞留在了凤栖路上，很有可能就是凶手。理清了思路，警方兵分三路，一队人调查李爱国的人际关系，一队人查全县的道路监控，看看案发前一段时间里李爱国的车子后面是否有可疑的车辆跟踪。最后一队人则去查凤栖路的三个监控。高栋明白，凶手手里有李爱国的枪，这是个很大的隐患，必须赶在他做出极端行为之前将他逮捕归案。另一边，徐策坐在椅子上把玩着手里的枪，他知道高栋很聪明，应该已经发现凤栖路是个封闭区间，只要核实进入的每个人就能找到滞留者。但徐策并不慌张，他很自信高栋什么也查不出来，他无法识破自己的手法。之后当高栋发现这条路走不通后，就会判断是熟人作案，可是那样就更错了，因为徐策跟李爱国根本不认识，他是假装要送礼才成功上了李爱国的车，现在他可以着手准备杀下一个人了。可就在这时，高栋打来了电话，徐策有一瞬间的心慌，但很快平静了下来。接起电话，原来高栋是约徐策出去聚聚。徐策走到院子里，那里停了两辆车，一辆是墨绿色的现代，一辆是黑色的奥迪。他坐上了现代车，然后来到两人约好的大排档。高栋和徐策是高中兼大学同学，两人虽都是顶尖学府的高材生，但高栋比徐策要稍微差点。他听到过许多关于徐策在逻辑数学上如何厉害的传闻。后来徐策还拿到加州大学的全额奖学金，此后一直在美国担任投行高管，更是在同学里成为了传奇人物。高栋是打心里佩服他，所以这次见面除了叙旧，高栋还想就案情一事咨询一下徐策。高栋其实一直有疑问，如此完美的作案手法，前期一定有很多准备工作，很难想象是一个人完成的，会不会另有帮凶？徐策眼神转了一下，然后回答道，凶手是一个人，同伙犯罪必然有共同的利益诉求，
从犯罪心理学角度讲，物质利益是捆绑不同个体间的利益诉求的最好纽带，但在这个案子里，凶手没有拿财物，所以物质利益这一点不存在。而从仇杀的角度分析，凶手自然也知道这案子一旦破案就是死刑，作为一桩谋杀案而不是凶杀案，极少出现有共犯的情况。因为在每个人内心深处，真正信任的只有自己，即便有两个人同时对死者充满仇恨，他们也不会联合起来共同犯罪，因为凶手会有长期的顾虑，担心同伙在未来某一天无意间透露了当初这件事。所以但凡是谋杀案，几乎都只有一个凶手，或许有知情人，但共同犯罪的情况太罕见。闻言，高栋深以为然，他还想再和徐策多讨论一下，可时间不允许啊。他稍微寒暄了两句，便又回去工作了。徐策目送高栋离开，准备执行下一个计划。他将 A 军绑架回来，关在地窖里。他不准备现在就杀 A 军，留着他还有很多用处。徐策一边处理 A 军的手机，一边回忆起刚刚这只手机的主人向他哀求的声音：不关我的事，我只是听领导指示办的，我就是个干活的。徐策忍不住思考，对于一件恶事，究竟是下达命令的可恶，还是执行命令的可恶？徐策想到一个著名的案例，在东德和西德合并后，法院审理了一起东德警察开枪打死翻越隔离墙的人的案子。警察辩称，当时他在执行上级的命令，这是警察的本职工作，但法庭最后还是宣判其有罪。因为法官认为，虽然你在执行上级的命令，但是你的手枪口径如果偏离了5公分，那么你既执行了命令，也不会伤害到那个人，所以你在杀那个人时存在了主观恶意。对于一件恶事，下达命令的固然应该在以后的清算中受惩罚，可执行命令的你原可以敷衍执行，结果却助纣为虐，有什么理由逃避惩处呢？所以徐策对这位手机的主人一点都不感到同情，他们都是杀害他母亲的凶手。徐策是单亲家庭的孩子，母亲含辛茹苦地将他抚养长大。今年2月，老家旧城拆迁改造，徐家的祖宅也位于拆迁名单中。改造是好事，母亲也没有阻拦，只是对方以违章建筑为由不肯支付应有的赔偿金。母亲不服气，就去阻止拆迁人员施工，说是阻止，其实是跪地哀求，但负责人却抛下一句话：别说是强拆，就是强奸，你们也要配合。顿时气得他妈妈跳到房子前，用身体挡向机器。施工人员停下挖机，向这些负责人询问该怎么办。那位叫 A 军的科员打电话跟最高领导王局长确认，冷然地向施工队下令：给我推，推个干净，我看他们要钱还是要命。结果徐策母亲不幸被房梁的一块落石砸中，当场身亡。后来县政府认定他母亲是妨碍公务造成的意外事故，就象征性的给了点补偿，参与人员无一受责。每每想到这儿，徐策总是会咬咬牙口，他不在乎钱，他在国外收入颇丰，他在乎的是命。树欲静而风不止，子欲养而亲不待。他的母亲死了，既然没人为此负责，那他就让他们为此负责。另一边，高栋的调查进入了死胡同。李爱国贪赃枉法，鱼肉百姓的事干了不少，但闹到动手想杀他的人却没有。另外，他们查了所有监控，根本没有人半途下车滞留。那么凶手究竟是通过什么办法滞留在凤栖路上的呢？高栋是百思不得其解，难道长翅膀了不成？眼看查无可查，那条写着杀够局长一十五，局长不够科长补的布条却有了新的进展。
这字是画上去的美术体，查不到字迹，但上面的颜料却是十分稀有的品种，全县只有一家连锁超市才有卖。高栋赶紧去查超市监控，结果并没有发现什么可疑人员，只有王局长给他儿子买过画画的颜料，这条线索就此断了。对于这个结果，高栋也并没有很失望，他觉得这个凶手心思缜密，又怎么会败在颜料上？唯一的疑点就是，凶手为什么会特地用如此稀有的颜料？如果他用的是大众牌子的颜料，卖的地方多，警方根本没办法排查凶手的购买渠道。关于这个问题，咱们最后来解答。正当高栋头疼时，调查监控的警员带来一个好消息，说是查到了跟踪李爱国的车辆，他在案发前几天一直跟在李爱国身后，摸清了受害者的动线。根据监控显示，那是一辆没有牌照的电瓶车，上面坐着一个男子。由于男子用口罩和帽子把自己遮得很严密，所以看不到他的模样，但有了车子的外形，还怕找不着人吗？很快交警就逮捕了车辆的主人，但主人却说这是他才买来的二手车，是个江西人卖给他的。行吧，高栋又将那江西人抓了过来，在一番暴力逼供后，江西人交代了这电瓶车是他偷的。那天他路过建设路的巷子，看到那里刚好停了辆电瓶车，钥匙还在车上插着，他就顺手骑走了。闻言，高栋心里顿时沉了下来，钥匙一定是凶手故意留的，他可不会这么粗心大意，他一定是觉得这车子早晚会被警方查出来，销毁藏匿的难度都大，容易露出马脚，最好的办法就是把钥匙留在车上，让人给骑走。偷电瓶的事儿本来就屡见不鲜，更何况上面还插着钥匙，如此一来线索不又断了吗？高栋觉得这凶手反侦查能力实在太强，说不定当过兵，有过相关的职业培训，才能将警方骗得团团转。高栋是郁闷至极，只好再次找到徐策商量办法。这次他将凶手拿走手枪的事儿一并告诉了徐策，徐策表情依旧是淡淡的，他告诉高栋，这个凶手一定还会再次作案，遗失枪支是特大案，如果是单纯的仇杀，那他根本不需要偷枪闹出那么大的动静，所以凶手肯定另有目的，还会犯案。高栋一听顿时头脑发慌，在这个案子还没破前，如果继续出现下一个领导岗位的人被杀，那上级施加的压力非逼死他不可呀。于是他赶紧告辞，想要回去整理线索。高栋离开时，徐策喊住了他，他有件事想请高栋帮忙。他将他母亲的遭遇原原本本告诉了高栋，他说事情发生了也就算了，他也没打算追究，可是他舅舅的儿子，也就是徐策的表弟，年轻气盛，一时间想不开，去施工现场找人算账，把人捅伤了。那人伤得不重，舅舅出面给了钱，又签了赔偿协议，但表弟却仍被判了严刑。这件事呢，是由领导毕军和王局负责的。徐策希望高栋能帮忙组个局，私下塞点钱，好让表弟早点出来。高栋自然愿意帮这个忙，于是隔周傍晚，高栋便将毕军和王局请来吃饭。王局看在高栋的面子上也松了口，徐策是喜笑颜开，挨个敬酒。喝完酒，徐策将酒瓶放在地上，故意打翻，酒流了出来，脚边全湿了。不过这事儿谁都不会注意到。之后徐策说他这次回国准备开一家半导体公司，一边说他一边从挎包中拿出三根黑乎乎的东西，分别交给高栋、毕军和王局看。三人拿在手里把玩了一番，他们不懂工业用品，只觉得这玩意儿挺高科技的，于是就开始商业互吹起来。一顿饭吃下来，徐策很满意，他既解决了表弟的事儿，同时和毕军、王局两个仇人混了个脸熟，所有的事情正朝着他的计划一步步迈进。
再过两天他就要杀掉毕军。杀毕军的事儿他计划了很久，为此还报废了不少轮胎，一定会成功的吧。行动当晚，徐策换了件轻便的米黄色外套，他避开监控，在毕军的奥迪车下放置了一排扎胎钉。扎胎钉的数量大小都是经过严密计算和反复实验的，漏气的速度刚刚好够毕军开到家门口不远处，而徐策早就埋伏在了那里。毕军快到家时，远远就看见有人在冲他招手，那人正是前两天才和他吃过饭的徐策。毕军停了车，徐策告诉他，你的车胎漏气了。毕军没有防备，顺着他的指示弯腰检查轮胎，只不过这次他蹲下身后就再也没有站起来。书接上回，高栋安排民警走访调查附近的小区，很快便找到了一个目击证人。证人表示，他和毕军住在同一小区，案发前他曾看到毕军在被害现场检修轮胎，而他的旁边正站着一个身穿米黄色外套，从背影来看大概在40来岁的中年男人。这人究竟会是谁呢？就在高栋百思不得其解时，刑侦人员发现了毕军车胎漏气一事。高栋立即用同型号的汽车做实验，最终发现扎破车胎的扎胎钉都是经过精心设计和制作的。也就是说，首先凶手要有一辆和毕军相同的奥迪车，然后在经过反复的实验、反复的补胎后，才能让毕军车辆如他所愿地按时到达命案现场。那么既然凶手补过很多次胎，那只要挨家挨户排查修车店就能找到凶手。于是高栋立马对当地修车店进行排查，专门严查有过反复补胎的顾客，但这些早就在徐策的掌握中了。他知道警方会顺着这条线索往下查，所以他提前购买了大量的补胎材料，自己动手在家进行修补。不过他发现，当一个轮胎过度修补时，会严重影响到实验的准确性，于是他只能不停购买新的轮胎换上，而那些报废的轮胎也被他特意避开监控丢在了建设路上，任由收废品的拖走卖掉。毕竟建设路可以说是一条非常完美的道路。至于为何在杀毕军时出现了慌乱行为，徐策现在想想还心有余悸，因为他的疏忽导致动手时被过路的目击者撞见了。但好在徐策临危不乱，没有在现场留下对自己不利的线索。可他知道，复仇计划拖得越久，自己被发现的可能性就越大，他必须要速战速决，将剩余三人全部诛杀殆尽。那么如何实行复仇计划呢？目标还剩下三个人。徐策认为，王菊虽是罪魁祸首，但此人阴险毒辣，内敛阴沉，没有特殊的爱好，没有固定的生活规律，想要杀他简直难于登天。而另外两个拆迁办 C 军和 D 军倒是好办， C 军喜欢包养大学生， D 军喜欢夜跑，解决他俩如同探囊取物一般。至于被自己绑架的 A 军要如何处理呢？徐策突然面露诡笑，因为他想到了一个绝佳的主意。就在徐策想要设计杀掉 C 军和 D 军时，被案件搞得焦头烂额的高栋找到了他。高栋说，这次找到了很多线索，可惜都没有指向性。徐策回答，那这样就算抓到了凶手，恐怕法院也很难判案吧。高栋笑了笑说道，老徐，看来你还是用 M 国思维在思考问题，国情不同啊。M 国法院里有一堆的陪审团，公诉机关需要提交明确的人证物证，尤其是指向性的证据，像 DNA 之类的，才能说服陪审团来认定凶手有罪。但咱们外国不需要，现在证据链虽不完整，但如果已经明确了谁是凶手，审判时口供才是最重要的一环。徐策有些疑惑，那如果凶手拒不交代口供呢？高栋呵呵一笑，没有犯人进了局子能不交代口供的。徐策叹口气，好吧，那如果犯人虽然交代了口供，可其实是假口供呢？到了审判时发现口供与犯罪事实有出入，那你们怎么办？高栋意味深长地说道，我不可能会让这种事发生，只要进了局子，想要什么口供就会有什么口供。闻言，徐策若有所思，回家后
徐策去看了关在地窖里的 A 军。为了找到王局的破绽，徐策通过各种暴力手段逼迫 A 军说出了王局的秘密，这才得知王局身患阳痿，和妻子离异多年了，他最疼爱的就是他的独子，小孩也在他的娇惯下成了霸凌同学为非作歹的小恶魔。徐策冷笑一声后，终于开始实施计划。他先是通过 C 军包养情人的弱点杀死了 C 军，随后又在夜幕中伏击了跑步的 D 军，现在还剩下 A 军，徐策可不能让他这么简单就死了。回到地窖，徐策把涂抹了凡士林的塑料棒直接塞入 A 军不可描述的地方，疼得 A 军哇哇大叫。徐策趁火打铁，拿出事先准备好的信件，逼迫 A 军一字不差地读出来。 A 军一边哭一边读。做完这一切，徐策回到地面上，终于长舒了一口气。他望了望天空，听说马上就会有大暴雨，不过下不下雨都无所谓了，因为他马上就要去 M 国与妻儿团聚了，自己的计划也已经全部完成，这些恩恩怨怨和他再无瓜葛。至于 A 军的最后下场，大家很快就会知道了。第二天，整个警局的人都疯了，接连出现两具尸体， C 军死在情人家里， D 军死在田埂里，现场除了脚印没有任何线索。唯一奇怪的是，凶手把帝君拖到田里绑起来堵了嘴巴，然后足足等了四个钟头才将人给杀了。这四个钟头凶手在干什么？高栋是百思不得其解。他看着被害人的照片，第一个李爱国，第二个 A 君，第三个 B 君，第四个 C 君，第五个 D 君，这几个人之间一定有某种联系，除开李爱国，剩下四人都和旧改办有关。可凶手为啥要杀李爱国呢？到底是什么犯罪动机？高栋突然灵感一闪，他急转过身问下属，李爱国一向都随身带枪吗？下属说是的，李爱国行事猖狂，喜欢藏在包里，之前还有过当众朝天鸣枪威慑的行为，所以老百姓也多多少少有点耳闻。高栋恍然大悟，已经逐渐勾画出了整个犯罪过程。凶手的根本目的是杀旧改办的人，而杀李爱国，一是混淆警方视线，二是为了偷枪。有枪在手，凶手万一遇见难缠的对手，至少还有一把真枪可以兜底。而要说谁和旧改办有血海深仇，高栋脑中立刻浮现出一个人的名字，徐策。难道说是徐策谋划了这一切吗？高栋立马驱车来到徐策家中，当推开大门时，一辆和毕军一模一样的奥迪车正停在眼前。由此高栋更确定了心中的猜想，他三步并作两步冲进屋内，可徐策早已不在家中，家里只有被保释出狱的表弟一人。表弟直言不讳地告诉高栋，表哥已经去了美国，他猜到高栋会来找他，这是他给你留的美国联系方式。说完，表弟拿出一张纸条给了高栋，高栋接过字条，还想要调查徐策家，看看有没有什么其他证据，但表弟再次说道，不用浪费时间了，前天家里着了火，地窖全都被烧了。听到这里，高栋终于明白过来，感情自己的每一步计划都在徐策的算计当中。他很清楚，这火肯定是徐策放的，他烧毁了证据又逃出海外，这案子还怎么查？思索再三的高栋还是拨通了徐策美国的电话号码。不久后电话接通了，还未等高栋先开口，徐策就装模作样地表示他已经帮高栋推理出了当晚凶手杀害李爱国却没有出现在监控里的原因了。原来李爱国出事的当晚，凶手曾叫过一辆出租车，他让司机前往凤栖小区，自己则躲在后排座位上，等到司机快到目的地后，凶手假装拨打电话说道，既然你没在家，那我就改天再来了。不过就当车子离开小区门口摄像头范围后，凶手再次拨打起电话，什么，你快回来了，那我在小区门口等你吧。就这样，凶手在半路下了车，虽然只是几句简单的对话，却给司机造成了一种心理暗示，误将凶手当作是这个小区的人，在小区门口等熟人回来。这就解释了当司机面对警察的排查时为何没有说有人半路下车的原因。不过即便警察特别仔细，反反复复去比对每个司机的说法，最后发现了那辆出租车也没用，毕竟对于一个陌生人，人只会存在短时间的记忆，隔了一天你让他描述只见了一面人的长相是说不清楚的。
更何况凶手还能低着头，不让面容过多的暴露。不得不说，这条计策可谓是算无遗漏啊。说完后，徐策话锋一转说道，为了感谢你把我表弟保释出来，我决定送给你一份大礼，助你破案，到时候你一定能节节高升的。没过多久，高栋果然收到了一个包裹。当他心情复杂地打开包装后，发现里面竟然是一封信件，信件的署名为知情者。知情者以推理的方式诉说了案件全部真相。原来果然如高栋猜想那般，凶手和李爱国并无关联，他杀死李爱国就是为了得到枪支，并依靠手枪恐吓真正的目标 B 军、 C 军和 D 军。不过凶手运气比较好，每次行凶都成功，所以他自始至终没有掏枪。现在就让我们一一梳理杀人经过。首先，凶手和李爱国相识，他在凤栖路上叫住李爱国的车，随后坐上车，假借给李爱国递烟的间隙，用电棍击晕了李爱国，随即实施了谋杀。在杀害李爱国后，他迅速清理现场，从农田处逃脱。之后他绑架了 A 军，虽然不清楚他为什么要绑架 A 军，总之他就是这么做了。而后凶手又把目标对准了 B 军，他通过做实验得出奥迪车轮胎被扎后的漏气数据，接着实施了那起案件。杀人手法与李爱国的案子相似。在这之后，凶手又跟踪到了 C 军，凶手拿出从李爱国处得到的手枪，在 C 军进入楼道后，凶手突然窜出，拿枪顶着 C 军，逼迫他遵照自己的指示开了门。随后凶手用绳子捆绑了 C 军实施杀害。第二天晚上，凶手又趁 D 军晚上跑步时用电棍将其击晕，随后又多次电击，使 D 军处于深度昏迷状态，再将他拖到农田中实施杀害。至于凶手为什么要杀这几个人的动机就不清楚了，但他相信警方很快就会有结果的。而在这封信的最后一排还有一句话，只要进了局里，想要什么口供就有什么口供，这是高栋曾对徐策说过的。看来寄信人就是徐策，没想到平常看着温文尔雅、心善面和的他，竟然是一个猖狂的连环杀人犯。之后高栋又拿起信反复看了几遍，里面除了简要记录犯罪经过外，并没有透露其他更多的信息，就连犯罪经过也很难判断真假，按照目前的信件内容根本不足以对案件有所帮助。那么徐策想要送给自己的晋升大礼究竟是什么呢？正当高栋百思不得其解时，第二天雨过天晴，警局再次接到报案，说是一位登山者在山坡下发现了一具被塑料袋包裹好的尸体。法医很快赶到了现场，经过查验，死者正是失踪的 A 军。法医忍不住吐槽，凶手在这件案子上有点太不谨慎了，他这个埋尸洞挖得太浅，如果他再挖个二三十公分，恐怕一时半会儿也没人会发现尸体，哪像现在风一吹尸体就暴露了。而且凶手还傻乎乎地用塑料袋把尸体包起来，包得很严实，这几天的雨水一点都没流进去，如果有证据肯定都被保存得相当完好。法医一边说一边从裹尸袋里掏出来一个黑盒子，打开盒子第一件进入大家眼帘的竟是凶器三棱枪刺。三棱枪刺的前端沾了不少血迹，后面是一个橡胶的把手。法医眼尖地发现把手上有指纹残留，橡胶材质具有粘性，一旦沾上指纹就很难清除。法医想凶手应该是擦过把手的，但他没想到橡胶上的指纹不是一下就可以抹除的。接着法医又从盒子里拿出一个香蕉状的塑料棒，上面抹着凡士林，不知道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最后法医把剩下的东西拿了出来，一块手机电池板和一只镶金边的高档手机，这个手机很明显是属于 A 军的。于是法医将电池装上去，打开手机，里面赫然有一条录音，声音确认是属于 A 军本人。现在我们就来听听这段录音的内容吧。我是 A 军，我不知道这段录音最后有没有人能听到，不管能不能听到，我想那时大概我都已经死了。我希望凶手能被抓住，他折磨得我太苦了，我实在受不了了。王局，你个畜生！王局很贪钱，但是一直没机会贪大钱。去年旧改办成立，他担任组长，
上面一共拨下来了3000万作为人民补偿金，但以王局为首的领导 B 军 C 军 D 军却贪污了这笔款项，而王局为了独吞钱款，先是拉拢我帮他操作，见我不从就将我绑架。我是在被抓后他才告诉我他要杀死另外3位局长的计划，他还告诉我他已经杀死了李爱国，拿到了枪，后面杀死3位副局长根本不费吹灰之力。王局是头恶魔，是头畜生，他强暴了我，他本身是个阳痿，对女人不感兴趣，他把我困住后他居然对我做了那种恶心事，我不知道我还能活多久，只希望他不会发现手机里的录音，这样总有一天他一定会认罪服诛的。录音到此结束，所有人都愣在了那里，随即全场爆发出了强烈的欢呼，终于要破案了，这是遇害者生前的口供，还有什么物证能比这个更铁的？可一旁的高栋却笑不出来，他知道真凶是谁，但他却不知道事情究竟是怎么变成这样的。一旁的警察开始迅速行动起来，他们将王局逮捕归案，在他家花园里发现了遗失的手枪，在柜子里找到了病历本和一堆壮阳药物，在卧室里发现了从军证书，难怪反侦查能力那么好。之后警员又在书房里找到颜料，就是那幅字上用的颜料。有的警察想起来了，先前调查颜料的时候，全县就只有王局为儿子买过这款稀有颜料，只是当时谁也没怀疑到他头上来。又过了一个多小时，法医从检验室出来，手里拿着从王局家搜出来的一双鞋子和一件米黄色的衣服，对高栋说道，老大，这双鞋子的底纹和尺码跟我们现场录到的脚印完全一样，还有你看这件衣服上面的纤维和毕军指甲里的也是一模一样。闻言高栋朝他点点头，背过身点起一支烟，此刻他心中的情绪已经很难用语言形容了，他不知道徐策究竟计算到了哪一步。对了，这件衣服，高栋突然想起当时和徐策、毕军、王局一起吃饭时，王局似乎穿的就是这件米黄色的衣服，说不定徐策就是在那次偷偷拿手机拍了张照呢，然后故意穿一样的衣物去作案，还留下关键证据。可鞋印呢？高栋永远也猜不到，当时一起吃饭时，徐策故意弄翻酒水，酒流出到地上，那样王局脚踩下后，瓷砖上就会有很多脏脚印。徐策回头找个借口回一趟包厢，只需花1分钟就能量出鞋子尺码大小，之后徐策就可以购买同样牌子、同个款式、同个尺码的鞋子，专门在作案的时候穿。而徐策在第一次杀李爱国时选择用铁鞋套，正是因为他当时并不知道王局穿的什么鞋子，而他精心策划这一切就是为了今天，直接杀了王局太可惜了，要让他身败名裂后再去死才够本啊。高栋很纠结，他在想要不要帮王局翻案。就在这时，领导告诉高栋，凶器上的指纹检验已经出来了，经过比对果然是王局本人的。高栋震惊了，这指纹又是怎么回事？他突然想起当时吃饭时，徐策拿出了几根说是半导体材料的橡胶棒给大家看，估计指纹就是那时留上去的，而那橡胤棒现在摇身一变成了3棱枪刺的把手，人证物证俱在，还有被害者的录音，这注定是个铁案，根本就翻不动。这时领导告诉高栋，他已经向上面反映过了，没有说他们是在无意中破的案，而是说大家是通过辛苦漫长又缜密的侦查，发现了王局有重大嫌疑，随后挖出一条条线索串到一起，才锁定了真凶。这样一来，刑侦组的同志，尤其是高栋，将受到表彰，升职加薪，飞黄腾达，那是指日可待呀。而且王局的行为太过恶劣，上头说了，谁敢给的求情一律清查。这话一出，高栋原本心中仅存的那几丝想为王局翻案的想法也彻底荡然无存了。同时他也想明白了，为什么徐策在杀害帝君时足足等了4个多小时才下手，因为徐策担心太早动手，万一王局还没回家，岂不是让他有了不在场证明，而另外的受害者都是在半夜遇害，就不存在这种顾虑。此外高栋也明白过来，徐策挖坑埋 A 军是计算好天气故意挖这么浅的，目的就是让警方尽快发现，同时他还把物证小心地用塑料袋层层包裹，生怕证据链会被破坏。
而且当时那辆电瓶车遗失的地点以及警方后来找到破轮胎的地点都是在建设路上，而建设路正是王局去单位的必经之地。一环扣着一环，如今铁证如山，就算王局不肯承认也足以判他死刑了。等等，不肯承认？高栋想起徐策给他寄的那封信，那封信写的就是符合王局动线的犯罪经过，而最后那句话，只要进了局里，想要什么口供就有什么口供。显然这是在提醒高栋，王局与案子根本毫无瓜葛，当然不知道该怎么交代问题了。这是让高栋按照那封信上的内容给王局录口供，一定会录到一份合情合理的口供。高栋叹了一口气，徐策呀徐策，这一局是你赢了，这是一场完美犯罪。而高栋也不再犹豫，决定收下这份大礼，亲自提审王局。以上就是高智商犯罪第一部逻辑王子的演绎的全部内容。由于解说时长有限，所以不能一一还原故事细节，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去 QQ 阅读搜索原文来看。之后我们会继续为大家更新高智商犯罪第二部化工女王的逆袭。当你得罪了化工高手，你将付出什么惨痛的代价呢？欢迎各位观众老爷点赞订阅本专辑，咱们下期不见不散。